Hello Hello， 胖妮儿来喽！《如懿传》中，阿若是如懿的陪嫁丫鬟。阿若前期对如懿忠心耿耿，后期却为了上位背叛并诬陷如懿。阿若为什么会背叛如懿呢？第一点，阿若认为皇上喜欢自己，而如懿却阻挡了她成为嫔妃的道路。纵观全剧，皇上是个处处留情的人，宫女成功上位的例子也有不少。由于如懿受宠，皇上时不时到延禧宫，阿若作为如懿的贴身宫女，见到皇上的机会也比平常宫女多。这时候的阿若不想再过平常宫女的生活，她也想爬上皇上的龙床，成为人上人。于是，在皇上来延禧宫时，阿若就穿上了满绣的衣服，吸引皇上的注意。皇上多看了她一眼，她就满脸开心。尤其是索性做了点心拿给如懿，阿若明知道当时皇上就在如懿房里，所以阿若就支开了锁心，打着伺候如懿的名头，在皇上面前卖起了乖。很明显，阿若表面上是给皇上介绍着菜式，实际上却在显摆着她的聪明能干。结果皇上也十分给面子，夸了这么一句：你也算是会说话之人了，没想到你底下的丫头一个赛一个机灵。从字面上来看，皇上确实是夸阿若了，可整体来看，皇上夸的分明就是如懿，偏偏阿若自动过滤了，只记得皇上夸了自己。正是因为阿若对皇上心里的错误解读，导致他认为皇上喜欢自己。在后宫中，皇上看上妃嫔宫女也是常有的事，就连富察皇后的贴身宫女被皇上看中，富察皇后也不得不放人，让皇上封为宜贵人。所以阿若认为，皇上之所以没有纳她，也只是碍于如懿的原因，迟迟没有说破，从而导致阿若对如懿的怨恨又多了几分。我刚才穿那件衣服是不是很好看？好看是好看，只是主觉得我太好看，怕我抢了他的风头。刚才皇上多看了我2眼，没想到主就嫌我碍眼了。第二点，由于阿若的父亲治水有功，升了官，让阿若误以为他也具备了成为嫔妃的资格。因为在后宫中，高贵妃就是包衣出身，同时也是因为高贵妃的父亲有功，所以高贵妃举家抬旗，身份瞬间提升了。有了这么一个活生生的例子，让阿若误以为她也可以像高贵妃一样，从一位官家小姐一跃成为格格，成为宠妃。出了一身的汗。哎，你去打水来给我擦身子吧，还有拿艾草好好熏熏，可别让蚊子咬着我。这时阿若已经把自己等同于高贵妃了，碍于如懿让她不要过分张望，她才稍微收敛。贱坯子，活该伺候你。直到阿若听到莲心要嫁给太监时，阿若忍不住在东司门嘲笑并羞辱了莲心。东司门这个地方是后宫嫔妃祈求延绵子嗣的，如今阿若却在这里说出了无儿无女的话，偏偏还让无儿无女的高贵妃听到了。所以高贵妃大怒，罚阿若在东司门下跪着。阿若在东司门下一跪，就是跪到了下狱。被大雨打湿的阿若认为，只有成为皇上的嫔妃，只有获得皇上的宠爱，才能不被任何人欺负。又碰巧这个时候嘉贵人拉了他一把，而他的主子如懿却没有替他去向皇后求情，所以阿若这一跪就跪出了2星。第三点，如果按阿若所想，皇上心里喜欢他，加上他的父亲又治水有功，被皇上高看，那么阿若成为皇上的嫔妃也是早晚的事。可成为主子这事没有皇上的认证是不算的，所以尽管阿若心里认定皇上喜欢他，但是他还是没有十分的把握顺利爬上龙床。直到阿若在雨中被嘉贵人带到皇后跟前。为什么嘉贵人会替阿若出头呢？因为嘉贵人清楚，要想让阿若背叛如懿不容易，毕竟如懿一直以来对阿若都很好，加上这么多年的主仆情分，也不是说反就反的。于是嘉贵人暗中使了些伎俩，悄悄告诉阿若，皇上是喜欢阿若的。这句话就相当于一个深水炸弹，瞬间把阿若心里的小心思全部都炸出来。常言道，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前边也说了，阿若认为皇上是喜欢他的，所以嘉贵人这么一句话，就相当于坐实了阿若心里的想法。毕竟嘉贵人是皇上的枕边人，皇上心里的心思，枕边人总不可能瞎说。因此阿若就暗中倒向了富察皇后的队伍，不仅悄悄把朱砂藏在了如懿的抽屉，而且还当场反水诬陷是如懿害了皇嗣。主公，您做的事情实在是非人所为，奴婢实在是看不下去了，请您恕奴婢不忠。奴婢知道主子们要问什么，
皇上和太后看中登基后的第一个皇子，主生怕他们夺了大阿哥的宠爱，便指使小福子和小禄子作恶，想除去贵子。事实上，不管是富察皇后还是嘉贵人，他们都知道皇上根本就看不上阿若。阿若在如意身边伺候的时间也不短了。按照皇上多情的性子，如果真的喜欢阿若，早就把她纳入后宫了。也正是因为富察皇后和嘉贵人清楚，阿若对他们来说根本没有什么杀伤力，即使他们借助阿若扳倒了如意，阿若也不会成为他们的威胁。后来在这场诬陷事件中，皇上留下了阿若，富察皇后结结实实地吃了一惊。阿若没想到他的上位之路这么顺利时，皇上就重重地给他了一击。尽管皇上给了阿若封号，并且夜夜宠幸他，但是只是阿若清楚，他白天多风光，晚上就多狼狈。皇上给足了阿若位分，给足了他恩宠，为的就是让别的嫔妃把嫉妒和怨恨撒到他身上。与此同时，皇上还断了阿若怀孕的念想。虽然皇上常常叫阿若来侍寝，但皇上并不碰她，反而让她跪在地上掌灯。原来皇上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如意。皇上把阿若留在身边，并不是喜欢她，而是害怕其他人会杀人灭口。如果阿若一死，就没有人可以证明如意的清白了。也就是说，阿若只是皇上的一颗棋子而已。如果阿若没有自作多情，没有听信他人，按照如意的性子，一定会给阿若安排一个好出路。只可惜阿若被虚荣心冲昏了头脑，仗着家世，好好的前程不要，非要背叛如意。最后不但没有得到恩宠，反而被皇上憎恨，不仅被灌了哑药，到头来还死在了宫里。